大家好，我是万忠，欢迎收听。哎，我说到哪里了？我们邀请到上海东方卫视白宫记者张金翼。OK， 可以讲说我们怎么认识你的？还是在电视上看到你说是来自中方的记者，中国东方卫视记者。但我川普问你从哪里来 ？From Taiwan， 这个事情有些风波，就这样子。对对对，对，我也是从那儿才认识你，对，也从那个事情，谢谢您，才觉得哎，访问你一下蛮有趣的。谢谢谢谢谢谢。因为你是政大新闻系毕业之后，也在阿拉伯去实习过，在沙乌地阿拉伯念了一年书，念了一年书，刚好是在911发生的那一年，是改变你人生很多事情。确实，就是那时候就是有刚好911的。十天前我抵达沙烏地念书，然后那个时候911发生之后，我在沙烏地看到，包括到我后面到纽约去念书，看到是一个截然不同的，你知道纽约就是一片哀戚啊，但是当时发生在沙烏地，我在学校里面看到的状况又是另外一幅景象。什么景象？就是有些人其实是蛮比较他们只觉得美国应是最有应得，在他觉得美国是帝国主义，对，是帝国主义，然后伤害到这个穆斯林，然后等等的，所以它是一个很矛盾、很不同的一个。你看到两个世界对一个国际事件一宿的完全不同的心情一个反应，不，这是可以理解的。不过真的很惨，就是了，真的很惨。对，就是包括然后你又到就在同一年，你又从沙烏地阿拉伯到了 NYU 去读书。对，应该是五年之后，后来回到。在台北在远见杂志工作两年，然后才去纽约大学。过了五年吗？九幺事情过了五年，九幺之后过了五年，你才到纽约。不过纽约那时候整个气氛还是非常对，因为他每年到现在都其实每年这个九幺幺的纪念活动还是办得很盛大，然后大量的人会到那里哀悼啊，然后每一个人的名字他们都会念出来，对，所以真是念一整天。我去现场看过，我2019年的时候去看过那个遗迹。对，遗构在那个地方。OK， 所以这两个世界，一个issue，你感觉对你的影响很大。对，所以就是对于一个，就是我就觉得看到的是两个不同的世界，但是我们接收到的好像都是只有一面的一个消息，一面比较来自美方啊。对，一面的一个状况，所以这导致我在后来就希望从事新闻行业，我想要告诉这个世界我所看到的世界真实的状况。不，你本来读政大新闻的，不是就对新闻开始产生兴趣了吗？我本来是读政大阿语的，第二年才双修政大新闻系。新闻 ，OK。对，那学阿语就是比较单纯的想法，想要环游世界了。然后学阿语想环游世界，因为最主要世界那个时候我就高中生嘛，然后就查了一下，世界有四大语言，然后就中文、英文、阿拉伯语跟西班牙语。然后阿拉伯语是23个国家，你可以说24个，反正就它阿拉伯国有点复杂，因为巴勒斯坦嘛。对对对对对对。然后我想，哎呦，这么多国家说阿拉伯语，可是你中文、英文是 basic， 你会了吗？英文当然我们这个你能说会了，因为高中生大概就是那个时候，没有想去学西班牙语。那个时候有想过，然后但是后来就觉得西班牙语好像又跟英语也是这个西方体系的一部分，基督教文明，然后是拉丁语系，所以你阿拉伯语现在完全 OK。现在忘了很多很多还给老师，因为过了20年，我是去年才第一次回到沙烏地阿拉伯，隔了20年了。那因为去年是因为拜登去那边求这个沙烏地增产石油，对，20年后我第一次回去，天翻地覆啊！就以前沙烏地那女性是不能开车的，没有电影院，现在开放很多了，开放女性也开车，整个国家的整个变化非常非常的巨大。OK OK。对，因为我以前沙烏地阿拉伯，我们有中华工程队啊等等去，对，去那里，所以我们村子里那时候有很多人去做这个中华工程，所以是吗？对，也带回很多东西，讲了很多。那时候我们还很年纪很小，那是另外一个一宿。后来你就在NYU读，对，读国际关系，国际关系，对。Okay， 那读关系。后来就变成说，你怎么去到白宫做记者？我觉得很不容易的事情了。就是，而且你说的是31岁就第一位华人白宫记者，对，就人生其实有点误打误撞了。本来就想，其实在你是误打误撞上了伟忠哥节目，一点。人生就是一连串的巧合，还有很多事情不让我播，还有缘分。对，人生有非常多的这个缘分跟巧合。为什么会去开始学新闻呢？是这样，就是国际关系。然后念完以后发觉，我以前因为在台北在远见杂志工作，我对新闻这个行业还是很充满兴趣，因为除了我想要去环游世界，想要去看世界以外，我想要告诉这个世界。你现在有在远见工作过？
后来也在世界日报工作过，在世界日报，对，然后在世界日报工作以后就到华盛顿的这个凤凰卫视，他们那时候在那边 也招人嘛，然后就到，然后后来也被东方卫视看到，然后于是就联系，然后就其实我在凤凰卫视的时候就成为这个白宫记者协会的成员。很难吗？就是那时候凤凰卫视的时候，其实那个时候之前一直都没有，大家就觉得白宫这个记者协会、白宫记者团是一个很神秘的一个，它叫 White House Correspondent， 对 ，Association， Association， 对 ，W H， 然后 C A， OK， 对对 ，W C A， 那就是一个很特殊的一个，大家当初就觉得，哎，不觉得这个你不是非美国人吗？或非美国媒体能够？据说当初这个 WHCA 是都是只有美国的记者，后来才允许国际的记者进去。是到这个奥巴马时代，那奥巴马是一个比较国际观比较包容，他希望就是比较多元的这样的一个。那于是白宫记者团他们就开始开始接纳这个外国媒体。那时候你们申请还是什么样？对，那个时候是其实是他们找上来的。找到我，也不是找到凤凰，就是找到一个很奇怪的一个记者，每天就是傻傻乎乎的在那边拼命举手这样，然后拼命想要提问他们。因为其实我那时候不知道，我不知道这个白宫记者团里面其实他是有这个某种程度上的一个阶级吧，阶级划分。当然第一流的就是这美联社啦、CNN 啦、纽约时报啦，然后在 Washington DC 啊，然后地方媒体啦，因为对于白宫来说。外国人没有选票嘛，他实在是没有。OK， 但他就除了就外交政策，所以等于外国媒体等于就是一个最后一轮才会被点到，才会被关注到。但那时候我傻乎乎的，我不知道，我想哇白宫，那我有好多好多疑问啊，充满各式各样疑问，所以就坐在台下拼命举手这样。然后后来已经在白宫记者会了吗？对对，你已经可以进白宫记者会，是基本上是开放给所有记者都可以。对，就是你通过身家背景调查， okay， 就是特工要对你进行身家背景。但是白宫记者协会又是另外一个，又是另外 association。对，就是你可以就是得到比较多的，就是我们就等于是一个团体，甚至以后可以随着总统、美国总统去到处各去访。后来你也成立这样子，对对对，就你就傻乎乎的参加很多白宫记者会，对，然后也是举手问问题，对，没人点我，然后我还是继续举手。哦，你举手那个。白宫发言人其实不太会去点他不认识的人，对，他就这个 Hi Jack， 对对 Andrew， 对 Hey Derek， 对对对，就是有风险。您说英文名叫什么？我轻易啊啊，就轻易，轻易就用中文直翻的，对，直翻了，就对对对对，就直接翻轻易。他不可能轻易，对他很困难。就是后来包括这个轻易两个字，如果真的用中文翻起来，惊异。也怪怪，也怪怪。对对对对 ，OK， 对，所以就有点会点你，但是你就继续举手。对，举到后面他就知道就，这个人他对于这个亚洲议题比较关心。OK， 其实因为过去其实在我一进到那时候第一次进到白宫的新闻发布室，其实有点讶异，就看到很多东方的面孔。后来上面凑近一聊才知道，他们都是日本的媒体。日本媒体在华盛顿的规模非常庞大，对，他们的团体作战。团体作战庞大到就是有点不可思议啊！连那个他们北海道的新闻都已经就派驻华，就北海道，对他们整体作战，对他们一个人就不太敢动，但一群人就敢动，对，就这样子。但他们这个我们八年抗战时候就知道这个事情，对，但他们也不发问。他们就在下面默默的，就是写，不发问，不发问。是他们英文应该已经可以讲了嘛？对，但是他们可能会比较有，就觉得可能我是不是英语发音不是特别好，对对对，或什么害羞？对，日本人是这个个性。好，休息一下，我们再看看我们这个张经义怎么做白宫记者的，进到白宫记者协会的。好。I like inside, I like radio。大家好，我是王爱忠，欢迎收听。我说到哪里了？我们邀请到的是上海东方卫视白宫记者张经义。很多人在电视荧幕上看过川普说 "We're from Taiwan"， 后来又有很多事情发生。今天访问到他，基本上是白宫记者，而且能到白宫记者协会。你是31岁的时候成为第一位的华人白宫记者，一开始就是那时候代表凤凰卫视，对，就是。反正记者会就去常举手，常举手。对对对。但东方人很少举手。那韩国记者呢？没有韩国记者，没有韩国记者。韩国记者其实他们在华盛顿有非常的多的记者，但是他们不会去白宫。我想这个原因，因为韩国人呢，他还是有一个比较有这个等级的
概念。可是韩国这几年在世界各地很凶悍的，对对对，但是他们其实一直有这个等级的观念。你记不记得有一次就是奥巴马去到忘记是在哪里的这个记者会，应该是在韩国，然后他希望就是他发觉韩国记者没有人举手啊，那于是呢他就他们有敬语了，可能要前面的长辈，对对对，就斯密达哈密达这样，然后于是他就说那我希望点一个韩国记者来提问，然后后来发觉记者韩国记者们就开始看来看去，因为他们必须要看谁的资历最深，对对对，谁能够来提问，所以就是变成这样，他那个是对很重伦理的，对，所以如果你是太年轻的记者，然后你到可能会后辈会觉得，所以韩国记者没有，对，日本记者呢又很团队作战，也没人发问，就是你一个东方，就一个东方面孔就一直在那里，他就觉得这个记者挺奇怪的，为什么一直想发问呢？所以你是第一个在白宫记者会跟这个发言人提的问题，还记不记得？我想那个时候好像是关于这个钓鱼台的问题。OK， 好。然后怎么就会进入到白宫？对，白宫记者协会呢？那白宫记者团他们就关注到，因为白宫记者团他们后来他们就希望就是说有这个外国的媒体记者能够提供他们更多元的，就是他们不知道的，因为美国媒体毕竟他们有他们的局限嘛，因为语言的这个限制，那他们希望一些就比较主流的媒体，然后从就是比如有国事访问啦，就包括当时这个胡锦涛当主席的时候，那我也到这个 APEC， 去夏威夷采访，那我也赶快发这个新闻通稿，那他们也知道哦，中方是说了什么样的话，那我们当然也可以从中了解到一些，就是一些他们可能透过翻译没办法听到的东西。所以从奥巴马时代开始允许国际记者进到这个所谓的 WHCA， 然后 CA 这个团队白宫记者协会里面，对，所以你是那时候才31岁就进去，31岁。他们有没有像那种什么美国的兄弟会啊，或等等，给你一些苦头吃吃啊，等等？没有，他们这才是很文明的。那什么叫 puller？ 就是 puller， 对对对，就是说你们进这个铺里面，对，就是不是你说白宫采访白宫的记者都成千上万，这么多的记者，对，都希望能够进到白宫，但是白宫就是这么小的一个，你对对，可能看过就是很小的建筑。对对对对，那总统他其实车队移动，其实还有保安的一些议题，所以只能够有很少的一般是13个媒体记者，包括这个通讯社啦、那美联社这些，真的很少啊。对，然后还有轮值的这个记者，就是 puller， 就是我们这种轮值的记者。那再来呢，就是摄影，就是比如主要的美国电视台，他们就会派一个摄影，然后一个照相的，大概就这样，然后组合在一起是3个人。所以比如说空军一号上面吧，他飞机的最后呢会留13个座位。哦，对，给你们坐的，我看过电影里面有这样的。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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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这记者就其实坐在最后面了。OK， 然后前面有就这个特工。OK， 所以你很难能够跨越这样。这些都是要是美国白宫记者协会才能成员才能进去的。对，而且是被 assign 作为这个 puller， 然后你就是发生什么事立即要记录下来，因为他们要立即，因为不是所有人每天就是紧盯着，而且不一定时时有这个 video 讯号，不一定会有。所以我们赶快写完，然后发这个电子邮件，然后透过白宫本身的新闻办公室，然后把这些邮件等于是发出去，蛮厉害。对，然后呢，我们比较普通老百姓还蛮有兴趣的一个事情，就是白宫记者协会每一年会有一个 party， 一个晚宴。这个 party 呢，总统要来，对，大家可以调侃他。对，像这几年呢，就调侃拜登，说拜登很老了这个。那个法国人在抗议说64岁就要退休，对啊，太晚了，对，要早点退休。对，可是在美国呢，80岁的人还能做总统，对，就是 talk show 里面，在现场 talk show 里面会求他的，对对 对， 对，那天就是随便大家怎么求总统都可以，对。对对，但他只有特定的一个，每一次都会有一个脱口秀的这个演员，对，一个 comedian， 对对对对，会在可以 satire， 可以 satire， 对对，所以脸谱他，对对，没错。可是川普有一次没有参加吗？川普根本就没参加过，对，川普就一任，但那一任对他从来就没参加过，所以我们就等于是这个同乐会这样子。哦，是同乐会，对，我看过几个。等等等等，是蛮有趣的，对对对，是蛮有趣的，就是可以当场修理他，等等等等，对对对。我看过一个报道，你讲的很有意思，你把就是台湾的其实观众朋友对奥巴马很有好感，
觉得他口才很好，确实觉得川普就是胡说八道啊。可是呢，其实在美国的华裔其实很支持川普，嗯，很多，因为对川普比较保护个人财产各方面，对对对，这个讲回来就说，台湾人就觉得川普胡说八道啊，等等等等。可是其实你自己，你我看过报道说，你认为奥巴马其实比较不太会说话，川普比较会说话，对记者来讲。对，因为川普包括拜登也是，就是我发觉拜登跟奥巴马两位都是必须要有提词器，嗯，就是他们很谨慎，就是避免说错话。那同时呢，在点记者提问的时候呢，就一定要拿出口袋的清单。你说奥巴马跟都拜登，拜登都是一样的。那我有一次拜登的第一次的记者会。我发觉我也在清单上面，因为有那个照相机，因为那时候只开放30个记者进去拜登的第一场记者会，那我去现场了。然后呢，拜登的这个手上有一个清单，然后特别还把我照片放上去，就30个记者，然后但是没有把圈画到我上面，代表我没有被。不过他们看东方人大看不出来人怎么长什么不同。对对对对，然后他会写名字啊，然后坐在第几位这样。啊，所以拜登这个搞假装很熟。Andrew， 对 Andrew, ，Derek， 对对对 ，David， 对。那有时候遇到这个还念不太出来，他就很尴尬，念错名字这样。然后记者站出来还会跟他纠正一下。Okay. 对。所以你说奥巴马跟拜登都是属于这种要准备好心的人。对。可是对台湾那个观众来讲，就奥巴马好会讲话，好会感动人呢。对对对。他太太也很会讲话。对。可是奥巴马其实都是准备好稿子，准备好稿子，要一遍严丝合缝的，一遍一遍的练习，一遍一遍的练习，然后知道。感动人的这个哪一节奏是京剧是什么？哦，可是川普就 improvise， 就非常他通常即兴，对，很即兴，对，然后就骂你假新闻啊，骂你说你这个，对，就那一类的，你是全民公敌啊。可是那，可是他你们这些记者，白宫记者，你们对这些总统的评价怎么样？因为有些记者，不管你施政怎么样，只要你很会，我问什么你都愿意回答什么，比较受欢迎，是不是这样子？对，确实是这样。就是包括那个时候，川普大概也点过我大概二十次吧，20次椭圆形办公室。他知道你叫金毅吗？他其实他知道是这个中文媒体的 ，OK， 所以他通常看到我说会以前啊，就他会就直接说 China。就 China， 然后就 OK， 然后就他就知道我会问这个东亚的问题。小姐很 root， 很无理啊。对，他就是这样。那他就会说是，他知道我会问东亚问题，包括大陆的问题啦，或者是日本的问题啦，韩国的问题。因为这些问题其实这些白宫其实不太，真的亚洲啊，离这个美国非常远，所以有时候他管呢，美国管亚洲，对对对，管跟真的一样，哪儿都管呢。对对对，但是。记者们其实不是那么了解，因为他们毕竟还是关注欧洲，关注美国。所以有一次我问了日本跟韩国之间，你知道那个时候不是日本跟韩国，呛起来，然后日本就掐断他这个半导体的这些原料的供应等等的。那我就问，那时候问川普，他想要，我估计他是想要说这个事情，他点我，然后就不这个事情。然后那些白宫记者，既然最老牌的记者，他不知道这件事，这事情在我们亚洲是，我们叫 chip war， 就是对对对。晶片战争嘛，对对对对对。好，马上回来。I like 103, I like radio。大家好，我是万忠，欢迎收听。哎，我说到哪里了？我们邀请到是这个31岁就成为第一位华人白宫记者的，上这个张京毅，目前跟上海东方卫视还是有合作的关系。对 ，OK。讲到你这个成为白宫记者的一些过程，后来这个协会就是加入这个所谓的白宫记者协会，就是 WH 这个correspondent 这个 association， 然后应该在华盛顿 DC 就很走得开了嘛，对不对？对，但这就是你去餐厅没有折扣了，没有折扣。可是 Washington DC 是一个非常政治的一个城市，是的，是的，对对，非常非常政治。有人说华盛顿 DC 没什么好玩的，但是你真的知道它里面每天晚上就游说的团体，对，然后跟所有这些 Senator、Congressman， 对，然后各种政治的这种场合里面，大家乔氏，那真会精彩啊。对，很精彩。对，有些店你就是你经过，你就看起来好像就关门了，它的那个窗全黑的，但晚上里面就是那完全政治，各种。活动都有哦，对，你的《白宫义宪》这本书里面有讲这些比较内幕的东西吗？没有哎，你胆子太小了，怎么江湖还没跑老，胆子就跑小？对对对，改天跟伟忠哥学习一下。怎么样？然后
这么多做了这个白宫记者这么多年，看到Washington DC 这么多事情，我也看到你的一些讲法，就是其实美国现在的两党政治也进入到民粹的一个过程，确实而且很严重，很严重。而这个民粹的过程呢，台湾也是两党，台湾也是两党政治，没有第三个很强大的势力，不像民众党有出来了。嗯、我看你大概也很会关心这种政治的背景的故事，就对于美国的政治，对对对，美国这两党的情况之下这样演变下去，尤其我看他们的这个政党本身里面啊 ，Congressman 也好 ，Senator 也好，我觉得那个斗争也很厉害啊。对你对美国这样的两党政治的发展到今天，有人说一个最伟大的民主国家已经非常民粹化了，你怎么看？事实是这样，因为后来我在这个川普的后期，然后后来拜登上来之后，那时候还是疫情嘛，然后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是想要去找这个答案，我想要去走进美国去了解到底美国究竟是什么状况。因为我以前采访都是去一时一地，就是比如说哪里有骚乱啊，哪里有暴动啊，哪里有枪击案，我就飞到那里去看。但是那只是一个事件，我没有一个很完整的看美国。其实我们观光客到美国，其实我们看到的都是所谓自由派，就民主党的美国，纽约啦，洛杉矶啦，芝加哥啦。但是真正掌握现在包括美国的选举 ，Republican， 对，就是共和党比较保守 ，conservative 的，对，绝大多数的这些红彤彤的地区，这样子，对，他们有个地图嘛，对，有个民主党、共和党的地图选举。如果在 LA 的话，那就是 Orange County， 就是一点点小点点的，对对对，是共和党。对 ，Orange County 现在也开始转蓝了，开始转蓝，因为他现在移民也多了。OK， 对对对，那说到这里，就所以那个时候就是。说我想要走美国一趟，所以我真的花了，就是走了17个州，哦、连续的。什么时候？在2020年的时候。OK， 做了疫情的时候。对，疫情刚好打完疫苗。OK， 那我想说，那我想要去看一下，了解美国。然后我那时候就带了一本书，叫托克维尔，不知道你知道，就是在等于是第一个外国人，他说是法国人，然后第一个外国人的记录下美国的风土民情。哦，他只把美国走了一趟。那个时候还是骑着马车啊，然后两条。那个是十几世纪，18世纪，对。OK， 对。那个可是这两边差很多，跟对。但是其实我就想要找出这个，因为美国它毕竟它应该会存在某种不变的东西，就说如果你立国精神，对，或者说他们人的对于商业的这个冒险的奋斗精神，包括这本书它也大西部时代。对，然后包括美国为什么种族歧视的问题，包括这个托克维尔他有写屠杀印第安人的事情吗？对，他就说终有很快印第安人就会灭绝。那他也预测这个美国会因为当时啊，美国会因为这个黑人奴隶制的一个问题呢，造成内战。这个、预告一下，今年有两部电影很好看，一部是讲这个原子弹的，原子弹之父，另外一个呢就讲这个。美国怎么跟印第安人屠杀的这个电影，这两部电影都很好看，预告一下。对，我说到哪里，有时候会说到说差。讲回来，我说到哪里？讲回来 ，OK， 对，所以我就是走一趟，那真的也去到原住民的这个保护区去看，然后包括跟当地的这个黑奴的后代接触，然后去了解。这个是不是真的是一个无解的议题？那这个事情如果200年前存在，200年后没有解决，或200年前、200年后一直存在，这个就是一个美国它根本性的一个问题。所以我就希望从中去看到，包括美国的媒体的一个民粹的一个，从200年前其实他的那个那本书就记述到美国就是。他的一个民粹的一个政治民粹的一个倾向等等的，然后种族问题是不可能会解决的，种族问题在美国不可能解决的，不可能解决。OK， 所以这是你所观察到的，所以2020年走了这么一趟，走了17个州，然后做了这个，我就做18期叫做《纵横美国》的这个节目。对啊，有很多台湾去的移民也感觉这几年的气氛很不对，很不对啊，就各方面来讲，就说美国那种。白人的这种叫什么 supremacy， 白人至上主义，对的，又开始强烈起来，甚至在街头又发生打东方人的。对，你觉得这个状况会继续演变下去，会怎么样？会继续下去？特别拜登上来以后，这个事情还是包括我们看到最近的一些资料，纽约发出来的也是有上升的一个趋势，因为这在美国历史上，美国。其实我跟黑人聊，就那些黑奴的后代聊，他说美国的这个对黑人的这个奴役的时间比黑人
被解放的时间其实还要来得长，当然就整个美国历史来说，那其实而且美国解放其实很多地方很多州还是用他们自己的方式在对待对黑奴，对，对，所以其实一直到1960年代左右，对这个对60年开始对有些运动出来，民权运动之后才开始好转的，但是很多人其实他的概念停留在很古老的一个概念，他们对于外面是非常排斥的，对，特别对东亚人。嗯，我们知道那时候排华法案，其实一直到1940几年才整个算是废除等等的。那其实我这一趟走下来，我会发觉，就是美国它整个社会变动其实是相当的慢的，跟我们不一样。就比如说像我们这三代人呢、啊，我爷爷是佃农，是农夫，那我爸爸是工人，那我是这个等于是知识分子。嗯，就这个我们的其实我们整个社会的变动是非常快的，但它变动是非常非常缓慢的。包括我记得我采访过拉姆斯菲尔德，不知道你知不知道，就是对，就是那时候发起伊拉克跟阿富汗战争的一个鹰派的分子。我当时专访他，那他聊到后面就跟我说，你知道我活了美国三分之一的历史嘛，美国200多年历史，那时候70几岁，他是在2020年过世的。所以这说明什么？他在他成长的时候，这个美国的这个种族隔离还是存在的，对排华法案还是存在的，对他根本可能都没看过华人，因为是排华法案还存在的年代。然后他壮年的时候是美国二战打赢的时候，就是一个美国欣欣向荣、最骄傲的时候，美国蓬勃发展的60年代、70年代。但是所以他的概念可能还会停留在那个地步，无论他后面怎么转变，社会怎么转变，他的概念可能还会停留在那个年代。对，但是那回头看，我再看拉姆斯菲尔德，然后再看看拜登，再看看川普，他们年纪其实差不多，差不多。所以他们还是白人这个至上主义还是很强烈。对，就那个时候，不管后面如何的转变，如何因为政治或真的是内心的进到血液里去了吧？对，所以这个东西就。它社会的变动其实没有我们这么快的，所以很多东西不无论后面说因为要政治正确，所以他们不能部分人不能这么做，但是部分人他其实心里还是这么想的。了解，我觉得你这样的观察还蛮有意思，所以你这本书我要找什么？没有，是在节目里面，是在我做成影片，做成18集，叫《纵横美国》。纵横美国在哪里播？在 YouTube 上面可以看得到。哦，对，18集一集多少？一集大概10分钟、20分钟。那我要对，我就每一个周，我就找出一个主题，然后跟当地人互动。你对这18集自己做的满不满意？非常满意。对，非常好棒啊！对，就是、真是知识分子，对自己做的东西都很满意。没有，就是我对自己做的东西都不满意。我希望，当然也希望做得更好，因为叫纵横，纵横美国名字取得有点土，有点我觉得有点土。对，当时应该就跟伟忠哥请教一下，说不定有更好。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大家好，我是王永忠，欢迎收听。哎，我说到哪里了？我们邀请到上海东方卫视白宫记者张金翼啊，有些人在这个川普记者会上看过他啊 ，from Taiwan。好，讲回来之后呢，我们就说你在做了白宫记者协会的这个记者啊，所以呢，你也跟着总统，跟美国总统，跟谁去很多地方访问？对，坐空军一号。有时候专机了，就看是不是空军一号？空军一号坐过，坐过。对，空军一号很神秘啊，里面是不是？整个世界的核弹干嘛都可以，对，可能是对、啊。他们叫那个项目叫什么？叫做足球 ，football 还是 soccer？ 对对 football， 对。我、哦、就带你箱，那箱打开，对，里面是什么不知道，就是很神秘，对，就是不知道里面有什么。但是搞不好就是个足球。对，所以那个时候我去到那个赫尔辛基，那个芬兰啊，那时候川普跟那个普京见面嘛，普京就送了川普一颗足球。OK， 对，但他们后来检查过足球里面。你是跟过几个总统做过这个专机出过访问过？基本上每一个，就每一个从奥巴马，然后川普，然后拜登这样子。哦，对，拜登去年去了蛮多国家，我去年就去了11个国家采访。哇，蛮精彩的。很多是跟着就是白宫记者团嘛，对，因为那个时候刚好这个俄乌之间的这些这个爆发之后，我们就。上半年去波兰啊，去比利时啦、啊、西班牙啦、啊啊、所以你会再写书讲这一段吗？希望你现在有一本书叫做白宫意见，对啊，也做了一个 YouTube 叫纵横美国，对，然后呢这几年又跟总统的空军一号专机啊各地跑专机，对啊，你跑跟奥巴马跟川普跟拜登去过很多地方，对的，尤其你们记者协会是跟着他13个人，
对不对？对，或者如果是你不在这个破里面，你就是跟着其他的记者一起，但是也是在空军一号里面吗？没有没有没有，他们会有专机，另外专机 就跟着他飞。Anyway。对，最重要是要其实要看他们的态度了，他看他们 attitude。这些访问都啊，上飞机之后一定会有一些 gossip 啊，对，就是他在大家在飞机里面讲啊，哎呀，刚才那个谁人，这个你有听到吗？很多，美国白人主义又出来了。没有没有，倒不会，白宫记者团里面还是比较包容一点的。记者，我不是说记者了，我觉得那些可能会有点像川普很爱讲话啊，像那时候就后面的官员，对，有时候可能会听到这样，对，这个很，或是说。不经意，就像我们做东亚面孔，你知道，他认不出来。那于是他们就一群人就去餐厅吃饭嘛，然后坐在旁边看这个，好像就长得观光客。于是他们就开始大放厥词，就一群官员在大放厥词，哦，来看你观光客。他看过你，但是也不知道你是什么人，就可能是观光客吧。哦，然后所以他们就大放厥词啊，然后我就坐在那里听。怪不得美国，你说那民粹的主持人还说你可能是什么间谍啊？没有没有没有，但是对于记者来说，你当然就官员，你知道他是谁嘛？对对对对，他们说话，你当然会说，哎，他们会说什么？就所以其他的媒体记者也会做一样的事情，这个蛮有趣，蛮好奇，就是说他们内部到底是怎么想法，怎么运作的？对，因为他们希望对外创造出一个，哎，我很团结，我白宫是这个，但里面当然会有一些矛盾啊，我们一些冲突啦，啊，等等。我们民族每次看到美国人呢，很客气很客气，但是有些了解老美的就是。They are very fake， 虽然非常假先，可能访问的时候很客气啊，可能后面还有一些 gossip 乱七八糟的话讲出来，应该写写这个，让我们知道说其实他们有一套了，哦，他们或许有一套了，对，那外交手段是很厉害的，毕竟他们认为自己是世界的霸主嘛，嗯，so far为止，对 ，OK， 谈到一个大家比较有趣的话题，就是说，好，由你来看呢，这个美国马上要总统大选了，对啊，对，你的。观察跟你的预见是怎么回事？这个东西很难说啊，因为大选很难说，才想让你说，啊，你白宫记者，31岁第一位华人白宫记者，开玩笑，是也就要问你的问题。对对对，就拜登他不能够再有任何的犯错的空间，因为他的整个民调支持率其实并不是特别的高。你说犯错是 policy 政策上面，还是他的 policy 政策上面，还是他表现上面？表现上面，对 performance 是相当不能够再跌倒了。对，这个我敢说，对对对对，但是这个跌倒其实是会对于明星啦，大家的一些会影响到。可是拜登从上来到现在，其实已经很变化很多了。我就国际局势一直在变啊，疫情也在变啊，对吧？他有一点点有点捉襟见肘了，然后议会之间有这么多的冲突，对，然后再加上经济的问题等等，债券、国债的问题等等，他都一直在变来变去，好像抓不到一个主轴啊。对，很难，确实很难，因为变化太大了。那特别像俄乌这个东西，你去看到后面，你就觉得他们看不懂，对，他们下一步到底要怎么走？如果继续下去，他可能又好不容易从阿富汗撤军了，又卷入另外一个阿富汗了。嗯，那这个对他的整个名望、这个声望会影响非常大。阿富汗撤军已经很难看了，非常难看。可是好像在我就在好像在美国，我也是注意一些这样的新闻，在美国没有很大的这种所谓的评价。其实影响非常大，他的那个画面是，我那画面以后，我觉得外星人看到之后，看到地球有这样子影像不来了，太残忍了，很震撼。而且我也从飞机上掉下来那些，对，我也采访阿富汗难民，对，那就很感慨了。就是那个阿富汗难民，他提早到了美国，他本来是个著名的阿富汗的记者，嗯，那因为帮了美国人，那他提早2年到了美国，那他家其实全家都是帮助美国，所以那时候美国人就是。承诺会给他们家人10个人，已经给了他们签证了。嗯，所以他们那时候真的就是守在这个美军要撤离的地方，就是守在一辆巴士上面，也不敢下车，嗯，因为怕门一开他们进不去。跟当初越战很像。对，嗯，但后来这10个人也没被他家人就还是留在阿富汗。对，就或者是或者有些人到乌克兰，你知道吗？对对，真的，对，到乌克兰，后来乌克兰又发生战争，阿富汗这个。很多有个电影也在讲这个事情，有本书也在讲这个事情，对，讲一个家庭的故事，也蛮残忍的，战争是很残忍，对，很残忍。这就是包括乌克兰难民，我也采访了，去波兰，然后采访了一个杂志社的，就我不知道，就随便看一个难民，我就采访他，我是杂志社的老板，然后来了，然后战争这个冲突爆发了，然后于是。都事业全都没了，他就跟所有人，他虽然曾经贵为老板，嗯，但是他现在跟所有人一样，就是难民，嗯，然后带着一家4口，女的妈妈，然后女儿，然后就要去未知的地方，嗯，然后我问他，那你老公在哪？啊，老公留在基辅打仗啊，那你跟你老公有联系吗？没有 ，OK。
好，我们再讲回来，就说你觉得这个总统大选，拜登不能再出什么样的错误？不，我觉得也很难了，因为美国的政策也因为拜登现在做总统也很辛苦，很辛苦，很辛苦，对，跑来跑去不容易。川普呢？川普现在37项这个所谓的，然后他的检察官起诉他等等，他也不认各方面来讲，但他在共和党里面好像还没有人可以跟他比啊。对，因为他支持率还是其实这个之后的民调支持率，所以一定会选嘛，80%几觉得他这个是被政治迫害的，这最近最新的民调还是这么认为的，还共和党还是这样认为。对，所以川普还是某种程度上，他现在的民调支持率仅落后拜登大概2%吧，但是远远超过德桑蒂斯，就是拜这个目前共和党对对对另外一个 candidate， 对对对对对。那我想，因为社会美国的整个社会分化非常非常的严重，然后我想对于共和党的支持者，他们在看这件事情的时候，无论他们虽然知道这个川普有很多的缺点，但是他们可能也觉得川普好像有在做事情，就是过去那4年的经验告诉，因为川普会横冲直撞，就我要退群，我要退出这个联合国的什么什么什么组织，他很敢讲，对对，他还真的退，那比如巴黎气候协定，他也退，对，然后他说我要施加关税，他也就真的干了，所以对于这些共和党的支持者，他就不管他个人他的私生活是怎么样，但他好像还是会做事情的，于是他们就会抓着这一点，那于是他们就还是继续支持他。那民主党这边他们只能也就是说到这个，就是在中期选举啊，去年的期中选举，那个拜登他明明表现这个物价飙涨，对，然后很厉害，阿富汗战争的撤军撤的这么悲惨，对，但他的其实是小输，后来才发觉，就是因为那个时候美国的大法院做判决的时候，在这个堕胎的议题上面，真是激怒了驳回，对，等于激怒了民主党人。对，那民主党人于是因为这个议题而团结起来，他们也不会说，他们也就是不会去支持这个共和党。对，于是双边就其实是处在一个意识形态的一个极大的一个差异，就无论对推出怎样的一个候选人，他们会用这个方式，就是我就选这边，那无论你是谁，基本盘，对，基本盘是非常稳固的。OK， 好，我们马上回来。I like 大家好，我是王远忠，欢迎收听。我说到哪里了？我们邀请到的是张金翼，现在还是在上海东方卫视的白宫记者啊，然后也是美国白宫这个记者协会的一员，非常难得。然后也跟的这个奥巴马、川普、拜登啊，也去很多地方去访问。对，你曾经说过一句话，说你做很多事情，只要为了新闻，你什么都可以去做。对，去努力。现在也不讲。也不长进啊，就是这20年来我的头衔都是记者。不是，你还是对新闻，尤其是新闻，还是非常有兴趣，非常热情。对，热情。所以也拍了一个 YouTube 叫做《纵横美国》，大家可以看一看。对，也出过一本书叫做《白宫意见》。对，哦，当然你刚才也讲了一些过程，尤其对美国大选呢，现在马上要美国大选了，你有自己的一些看法。但美国也变成一个民粹，两党也变成一个民粹主义很强烈的地方。对，然后美国现在治安呢，物价上涨啊，国债问题也很严重。对，所以你这个记者生涯，这么多年来就在白宫等等，你怎么大体看一下你自己的感触怎么样？做一个国际记者，做一个白宫记者，就是以前我会很聚焦在美国白宫这一块，但是后来就是这个疫情爆发之后，我刚才说纵横美国，就走进美国去看美国的整个国家到底究竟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让他们会陷入这样的一个现在这么分裂的一个状况。那其实去年下半年，我刚才说我去年去了11个国家，上半年其实去了基本上所谓的西方的国家，包括日本、韩国也算是在西方阵营里面的。但下半年我不一样，去到发展中的国家，对，去中东柬埔寨，印尼，那今年呢去了这个墨西哥，然后又回到沙烏地，然后刚刚我从哈萨克斯坦 ，OK， 中亚，对，采访回来。那我也希望，就是我发觉我们跟这些发展中国家之间其实有很多的不了解跟误解，那就是发展中国家，对，就是我们好像是透过第三方，其实就是西方的西方媒体、影视，然后西方媒体还是在全世界的媒体上面，他这次俄叔这个看得很清楚，对，但是他们其实比如你就说西方吧，就是你这30来国，夯不啷当加起来，总人口也占全球这就15%。
那其他85%其实就是他们其实一的不选边站，一的就是可能支持俄罗斯。嗯，所以其实是大部分啊，但是这个大部分的声音还有没有媒体力量，对，没有被看到。所以我现在也开始想要多进行这样的一个报道到发展中国家。Okay, 对，最后问你问题啊，作为一个那么年轻的人，现在43岁嘛，对，对对。然后在国际上，我们都很喜欢鼓励台湾的年轻人到国际上去做事情。对，看法也会不同，这个视野也会不同。对，那难得有一个白宫记者，难得有这么多国际采访的经验啊。可是因为你是台湾人，但是你在上海东方卫视也在做事情，等等等等，会有些误会啊，等等等等，对你会不会绑手绑脚啊？从国际的时候，其实对于你从一个比较大，不管是身份认同还是自己又有点想跑国际这些事情来讲，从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面向来看，就是说你作为中华民族的一份子，你会希望就是说我能够作为这一份子，我能够尽点什么心力，我希望让因为在这个崛起的过程当中，然后带给大家更多的一个世界观，知道世界真正是怎么运作的，然后让我们这个民族能够持续的发展，蓬勃发展下去。对，还是要多走国际了，多走多出去看，然后把你所看到的给带回来。对，你的现在成就就是跑到一些东西，然后把它发表出来，对不对？对，就是把我所看到的。有没有 fear？ 有没有害怕什么？其实常常，包括我会收到这个死亡威胁了，或者是说我去把死亡威胁，死亡威胁这。白宫，你不要怕太太，那怕什么？不是，不是，这个是另外一回事了。那就作为白宫记者，基本上，如果这位白宫记者跟你说他没有说过死亡威胁的话，他可能不是真正的白宫记者。死亡威胁是什么？就是说我要，我 really 对，是你的报道还是各方面？对，各种方面，他可能看你的外表啦，看你的报道啦，不满意，那就会有。这个对于作为，因为白宫记者其实是等于是这个能见度最高的。那可能影响力就跟比较稍微大一点，还是有点 fear， 还是有这都会有这样的一个。那后面呢？不管是你服务的单位、新闻单位，还是你的民族，或者是说你所长大的地方，你也是希望大家能够支持你嘛？多对，能，要不然你会很孤单嘛？对不对？那我会还是继续的努力的往前走，继续的无论如何，对于我觉得这是某种程度上是我的使命吧。就我生下来，我就希望我有这样的一个机会，了解我能看到这么多的世界，我希望把我看到的世界带回来告诉这个世界。一方面恭喜了，不过你看全世界，不管是记者的传记、记者的电影或记者 documentary 纪录片，各方面来讲，记者是一个，我是学新闻的，我觉得记者是一个很棒的工作，但是要极大的勇气，也需要有后面很大的支持，否则真的是非常辛苦。对，各方面来讲，继续加油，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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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